洗干净，阳光里晒干回忆。好，露露露露露露露。相信明天起之和快乐出去。这爱的城市虽然拥挤，如果真的遇见你，哎呦会唱哎，你不必压抑我的笑，来歌词。徐若瑄哦，爱笑的眼睛，这也是 JJ 写的，俊杰写的，很红哎，很红。然后在我们大热门里面啊，我私底下跟他现场弹唱嘛，我跟他讲说你要好好加油，因为基本上啊，你是艺能界里面啊男歌手里面前三名怎么会唱的，第一名当然是我嘛。是像鼓励，了解了解了解，也没有像鼓励人家的嘛。没有，原来是这样。没有，我说他是唱最好的一个，真的很会唱。对，所以你看，哎，他的哎，真的吗？我说当然是啊，所以你有被低估的一个状态。当年是因为你的鼓励，他才有今天的表现，还有今天的谢谢啦，很多啦。如果我当年没有鼓励，也不会有现在的马斯克嘛。也是，他也是你鼓励的，你叫他小马，这么远，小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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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所以我的卡拉空间每次黑白蓝红嘛，是他学你的。那那个特斯拉的基本色就这四种，黑白。有啦，当年他有向你请益嘛？对，告诉他的。了解了解。恩师，人就是上马，互相帮助。对对对对对，你真大方。这哪里怪？